今日为大家导读星云大师的《佛法真义》。本套书有三册，第一册《佛法义理》，第二册《佛学思想》，第三册《佛教常识》《佛门行事》，总共300多个主题。大师以各种譬喻言说，引经据典，将佛教的教理、仪制、名相、应用等，直唱佛陀教法慈悲、智慧、平等的精神，此即是给人欢喜信心的人间佛教。各位佛光人，各位护法居士，大家吉祥。今天的主题是为信徒留历史。人类的历史都是由时间累积而来，但最后往往也因时间而逝去。所谓从古到今，从现在到未来，在历史的长河里，多少人的人事都随着时间的过去而渐渐消失。过去的人做过什么，现在的人不知道，现在的人做什么，未来的人也无从知晓。那么历史随着时间湮灭，就如同人生的一期生命这么短暂，实在也很可惜。生命的意义在于能为人类留下历史，为社会留下慈悲，为自己留下信仰，为世间留下贡献。人为希望而活，生命因发展获得圆满，没有希望的人生将如同行尸走肉，生命也就毫无意义可言。我们如何让生命的意义升华呢？首先，我们要为自己留下信仰。有人说，人是信仰的动物。世间上不管是哪一种宗教，哪一种学说，都必须建立在信仰上。有了坚定的信仰，就会产生很大的力量，甚至为之赴汤蹈火在所不惜。我们要为社会留下慈悲，我们的衣食住行都是由社会各行各业所供给，因此对社会，我们除了以努力工作回馈报答之外，更应配合时代，福利福国利民，为社会留下我们的慈悲。我们要为生命留下历史。人生的意义在创造宇宙具体的生命，我们踏在前人的肩上，步步高升，自然也要为后世子孙留下历史的轨迹。生命的长短不在色身的生命，在于利用有限的生命为众生谋取福利，为世间留下贡献。所以我们在佛光山希望能为信徒留下历史，也就是说
对于信徒过去所做的功德善举，我们替他留下历史的痕迹，让后来的人知道他的善良与发心，这就是为他为后人留下历史功德。现在我们能做的，像佛光山百万人心学，我们在大学里树立一片纪念碑墙，刻上参与者的名字，碑文的材质是石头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在历史的长河里，必定能持久地保护这些信徒的功德历史，让他能长久地作为后世子孙的典范。佛陀纪念馆发挥号聚，每日一开门就需要各项费用支出。我曾建议，若是有人捐建佛陀纪念馆，每个人赞助10,000元，他的名字可以刻在石碑上，对象以千家寺院、百万人士为主，为了保护他们的信心善行，将他们的功德发明刻在佛馆的墙上，让他们的善心功德不要轻易地随着光阴流逝，消失在时间的巨流里，让来到佛馆的大众知道，这里的设施就是有许多人的护持而成就。佛光山如来殿云居楼的陶壁上，所有布施者的善举功德都镌刻在上面，所以当有人想要了解到佛光山的经济，我们都说信徒的功德、善缘、因果都挂在我们的墙壁上，不但信徒可以看到，人天也都能知道，佛菩萨也都能了解。普门品说功不唐捐，就是说所有信徒的功德都不会被抹煞的，因此我们要为信徒留下历史，也要把信徒的功德留在人间。感谢大家的聆听，如有疑问请于影片下方留言，祝福大家六时吉祥，深入经藏，智慧如海。